好，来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哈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开始讲，就是说，现在我们12个月做完了，各位可以看得清楚哦。总共每一排4个月，可以看得到嘛哈？1、2，然后以此类推，3、4，哇，好大的一页，有没有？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哇，这展开很大。有些同学已经有尝试把它列印过了，可是，一列印的结果发觉，一张纸里面只有印几个月，那几个月被切到下一张纸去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现在，因为这是一次要显示12个月，就是我们希望在一张里面显示12个月，所以要请各位来做一些调整，才能够让你一张可以印在一页当中，可以吗？好，来，我们先来看一下，我们开始要调整，要印到纸上的话，你当然第一个动作你要先考虑的叫做版面配置。版面配置 ，OK， 好，第一个要考虑的是，我们尽可能让边界小一点，这是第一个动作。我们把版面配置的边界设小一点，这样你等于说你有比较多的空间可以印洗这些月历。第二个，你要把方向设为横的 ，OK， 好，第三个大小，这个大小要怎么跟各位讲？有些人家里的印表机可能买的比较高档的，可以印到 A3 就比较大了，有没有？因为也许说你想要印比较大一点的万年历也可以。那大多数的人的电脑大多数是 A4， 你就选 A4。但是如果你真的希望做到 A3， 你就选 A3。OK， 好，但是要配合你的印表机可以印的大小。好，然后呢，接下来。列印范围，你要设定列印范围。列印范围要设多少呢？列印范围先不急着选它，而是你先把该要的范围先选起来。我的习惯选会从最后面的那个月，从最角落。现在我拉到最角落，我从6月的最后一天，有没有？这个就最角落这一格，往上选到 A1 这一格。然后呢，版面配置的列印范围，设定列印范围，一选，就马上看到了，有没有？上次我们有看到那些虚线，对不对？有没有？虚线就代表这里是一页，这一边的就是另外一页了。那待会我们要来调整，怎么让它调整在一页当中 ？OK， 所以呢，我要先请各位做的动作是。你先设一下你的版面配置的边界，版面配置的横向方向，版面配置的大小。如果你是预设是 A4 就 A4， 如果不是 A4， 你家的印表机可以印更大的，可以印到 A3， 你就选 A3。好，那列印范围在设之前，你必须要先把你该要的格子先反白。好，那我刚才说我反白，我习惯拉到最旁边最下面的那一格，从那个地方开始按着，然后拖到 A1 那一格，然后再开始版面配置列印范围，设定列印范围，那你就会看到有虚线跑出来了，那就代表一页一页的界限，可以吗？来，请各位设定一下。那如果那个你没有那个之前12个月没有做完的，那没关系，你可以收 mail， 把你那个12个月的档案先下载下来。好，就是刚刚才寄给各位的那12个月有现成的档案，各位把它抓下来，好，然后直接来操作。OK。